带你们看看东北农村过年前的准备工作。今天我家厨房大扫除。马上快过年了，老爸和妹妹准备把我家这厨房收拾收拾。年前这厨房屋里都得收拾干净的，让它亮堂的过年。我家这厨房油污老重了，这都得喷油污镜。不喷都擦不下来呀。看看这个擦完的和没擦这对比多明显。你要是不擦的话，他看不出来啥对比。一擦就瞅着。但你看这边没擦吧，你看不出来多埋。这边一喷上油污镜，人家老埋汰了。今天所有的墙面和棚都得喷一遍这油污镜才能擦干净。咱家厨房也没有油烟机，这油烟子格外重，这都属于重灾区了。咱家没有油烟机，这油烟跑不出去，全都挂到这个棚上和墙上了。看这油污镜喷上挺一会儿，一擦就掉了。早前没有油污镜的时候，就湿洗净水，那擦老费劲了。看现在多省事儿，喷完了一擦全掉。爸，这棚上比墙上还埋汰呢。它那个油烟出的不先往先上棚吗？爸，每年咱家一收拾厨房的时候，朋友们都说为啥不装个油烟机呢？这油烟这么重。咱们家那个房子墙太厚了，没法掏窟窿。现在最起码得这么厚。哎呀妈，手机都框不下了。得将近1米厚这个墙，现在。太厚的墙了，意思油烟机那管子打不透呗。都这么长钻头，能打透的？这太埋汰了吧？这咱们家最埋汰。人家都有油烟机。人家那隔房都有油烟机，这我一年还擦2、3回呢。要一年擦一回，我干多厚呢？那还不得像大钱都厚了？那你都得嘎巴的一层，你得搞抢刀抢。爸，这嘎咋这么埋汰呢？这锅后边那个槽发霉了，这长得没呀？这冬天热气一点出不去。这估计是这个棍儿放这个墙这块捂的。就是放墙上捂的呀。要不捂的话，它也不能发霉。它不见干。啥叫大扫除？咱家这才叫大扫除，整屋通喷了。整屋清洁啊！咱家这清一下子也真要劲儿。老爸想了个办法，用我家擦玻璃这个拖布擦。这玩意儿行啊，这省劲儿了哈。省2手啊。早想这玩意儿是不是省我那累了？这活是不是挺解压的？越增压的，越干压力越大，越干压力越大。爸，你刚才说啥？你再重复一遍。我说，这男的你要不做家务，你就永远理解不了女人的辛苦。这活谁干谁知道是吧？谁干谁知道，腰酸背痛。要不干的话，就寻思收拾个屋子挺简单的。对呀，所以你老爷们你就得多做点家务，多做点家务，你就能共情了。对，你才能共情，你才能理解女人的辛苦。这水一遍比一遍黑，看看这个厨房的门上挂的也都是油烟子，一喷上油污镜，刷刷往下淌油啊。现在棚和墙面全都擦完了，老爸和妹妹擦的橱柜，这橱柜刚才发霉那块也擦掉了。看看这个大锅上边这块油污更重。现在老爸和妹妹把这锅盖上面的油也给它擦一擦，最后一项干净吗？这油全掉了。给大家看看啊，现在厨房都收拾干净了，这个棚也擦干净了，墙面也都擦了，所有的橱柜都擦了，然后这边老爸把这个灶台也都擦了。还有个大活呢，还啥活啊？还得把被全拆了洗被呢，这过年之前都得洗一遍。那走吧，上屋拆被吧。走吧，给我奶这被套啥的都拿下来洗洗。外头都没有灰，是不是？对啊，灰进里头了。我爷我奶老犟了，每次你要说给他洗被，他就不让洗。不洗我那玩意儿不埋汰。走吧，给这些被都拿去洗了。每年过年之前，这一大家子的被子光靠索洗可费劲了。今年不是有洗被的神器了吗？这个小天哥 U21波轮洗衣机，12千克大容量，全家的衣服被子一会儿就洗干净了。冬天这被子厚，不手搓能洗干净吗？普通的洗衣机装多了转不动，洗不干净。它的超微净泡水魔方气泡能钻进纤维里，配合强力水流，轻松洗掉这些顽固污垢，洗得干净又省力，而且比咱家以往的洗衣机更省时省电。那这洗衣机可太实用了，外观看着也好看。今天的晚饭只有一个菜了，是冻豆角炖瘦肉炖冻豆腐瘦肉也是冻的。老爸又请出了他珍藏已久的咸蒜，没了，就这几个。那你得省点吃了。吃没拉倒，还省点吃。我第一回吃这冻豆角炖冻豆腐，你看你哪都第一回吃，好不好吃？这豆腐有股豆角味儿，豆角有股豆腐味儿。这是我自创的，又自创了，又自创的。在吃冻菜这一块，你最有天赋。是啊。